谢谢丽萨姐，我会好好准备的。那我什么时候进组啊？主演们后天先进组，你再等通知吧。我可不可以也后天进组啊？我想提前去适应一下环境。那我跟制片打声招呼吧。你要去拍戏了？啊，我刚才接到电话，后天我就要进组。我听到了。你是不是在故意躲着我？我觉得我们应该分开一段时间。为什么？我们合约规定不能干涉双方的工作和私生活。你不是信誓旦旦的说要跟你那只狗同进退吗？就这么走了？它的主人今晚就来接它了，刚好来得及。随便你。